太阳正在被吃掉，而人类拯救自己的机会只有这一次。男人在一艘陌生的飞船上醒来，窗外是他从来没见过的星空。他不记得自己是谁，也不知道为什么在这里。他只有一个可怕的预感，那就是地球可能已经不存在了。但更加让他感到绝望的是他后来想起的故事。大家好，我是老周啊，今天让我们一起跟随挽救计划的主人公格雷斯的脚步，感受一下安迪维尔笔下那个人类最可怕的未来吧。咱们现在开始故事。男人醒来之后，只觉得眼前有一团白色的光晕，耳边有一个冰冷的机械声音不断的逼问着他的名字。男人张了张嘴，却发现他失忆了。随着身体机能的苏醒，他可以下床走动之后，他发现在房间中还躺着一男一女呢，只不过他们早就变成干尸了。头顶上有一扇窄小的舱门，但是无法打开，只有想起自己的名字，回答正确机器人的提问，下一个区域才会为他打开。慢慢的，他脑海中的记忆碎片陆续的被点亮起来。他想起自己曾站在讲台上给一群初中生授课呢，难道我是一名老师？那就更奇怪了，为什么一个中学老师会在那个宇宙飞船上呢？那这艘飞船的目的地又是哪里呢？终于他回想起了自己的名字，他叫做瑞恩·格雷斯。他获取了去往驾驶舱的权限，而根据驾驶舱中的各种数据的帮助，他成功回想起了那一段十分黑暗的地球往事。原来在格雷斯还在地球上的时候，地球迎来了一次毁灭性的灾变。人类发现太阳的光度正在以一种非常恒定无法解释的速率降低，已经衰减了0.01%了。这0.01%的衰弱看似很微弱，但是对于太阳这种恒星来说，已经算是非常巨大的异常了。因为能量不会凭空消失的，如果太阳变暗了，那就意味着原本应该辐射出来的热量去了别的地方。按照这个思路分析太阳的光谱，他们发现他们在红外波段中找到了一个诡异的峰值，这个峰值对应的是红外辐射的一个弧线，从太阳表面一直延伸到了金星，波长异常精确的稳定在了25.984微米。这也就意味着太阳的能量确实在以某种特定的形式源源不断的流向金星。那幕后黑手很可能是一个外星智慧种族啊！一艘无人探测器从地球出发，径直飞过了弧线，收集到了少量的样本送回地球。而格雷斯就是被人类组织指定的研究这个东西的核心科学家了。他本来是一个普通的中学教师，那为什么能担任如此重要的工作呢？咱们继续往下看吧。格雷斯真的在这些样本中又发现了一些外星的生命。这些外星生命不是异形也不是什么张牙舞爪的怪兽，而是一种微观的单细胞生物。别看它小但是却比电影中的什么铁血战士还要可怕呢，因为它拥有一套十分逆天的能量储存系统。简单来说吧，就细胞膜能够吸收所有撞击它的光线，通过一种被称为超截面的量子效应，将光子能量直接转化为浓缩的中微子，然后呢保存在细胞膜包裹的这个内部空间里面。这在地球物理学看来简直是扯淡因为中微子被我们称为幽灵微子它几乎不与任何物质产生反应。此时此刻，数万个中微子正在穿过你的身体呢，但是你感觉毫无异常，也毫无感觉。所以说，这种单细胞生物做的事儿，就像是用一张实体的网去捕捉电波一样，结果还真让他给抓到了。于是呢，这光变成了一种物质，被实体储存了起来。格雷斯给它取了一个极为响亮的名字，叫做噬星体。它拥有极强的环境耐受性，外表可以隔绝数千度的高温，内部永远维持在96.415摄氏度的恒温，就算是直接暴露在宇宙真空当中，也是毫无压力的。如果说这种逆天存在不是吞噬太阳能量的话，它完全可以为地球带来一波井喷式的能源革命你想想看，一个肉眼几乎不可见的微生物就能替代固态电池了。城市电网会被协和大小的噬星体反应堆取代，像什么海水淡化室内农场废料分解，通通都不在话下了。要3个月让撒哈拉沙漠变成绿洲，那也不是空谈了。但是很可惜的是这玩意儿喜欢吃的是太阳的能量，而人类呢对此是毫无对策的。他们像是霉菌一样在太阳表面频繁的繁殖，直接吸收太阳原本应该辐射到宇宙空间的光和热，然后将这些能量转化为质量。充满能量的噬星体会利用磁感线作为导航地图，定位到富含二氧化碳的金星，然后再进行分裂繁殖。它们繁殖之后再回到太阳继续充电，如此的往复，就把太阳的能量都给偷走了。更加恐怖的是，噬星体每8天的数量就能翻1倍金星和太阳又为它们提供了充足的能量和二氧化碳，它们很快就能覆盖太阳大部分的表面了，然后呢就会导致光度急剧下降。如果太阳的光度下降了10%的话，那咱们人类就会迎来一个极其寒冷的状态。
看，极地冰盖就会横跨赤道了。那么流浪地球当中的上海冰原，那不再是一个脑洞，而是会真正的实现啊！可以说到那个时候，除了深海热液喷口附近的那些细菌，几乎所有的地表生命都将会彻底灭绝。这时候呢，很快有人类提出了，咱们应该确认这场灾难只是发生在太阳系，还是整个宇宙都这样了？不行的话，我们实在不行，我们就跑啊，就离开地球，启动什么流浪地球计划吧。于是啊，这地球上的人类学家就开始观测啊，结果发现坏了呀！他们发现这太阳系的邻居全部都沦陷了，从半人马座到南河三，所有的恒星都在变暗呢。但就在12光年外，有一个叫做鲸鱼座涛星的这个地方，光度却十分的稳定，没有任何变暗的迹象啊，也没有人检测到什么能量衰减。所以说，人类必须去那里搞清楚那里到底发生了什么，涛星为什么能够独善其身呢？于是，所有的人类动员起来了，做了一个叫做万福玛利亚的计划。这个万福玛利亚呢，其实是橄榄球中的一个术语啊，也就意味着比赛最后一刻的一个孤注一掷的长传。有多孤注一掷呢？人类为了这个实验，为了这个计划付出了多少呢？因为太阳能量在不断的衰减，12年之后，全球农业将会崩溃，大规模的饥荒会导致文明的解体。19年之后，地球将跨过一个不可逆的冰反照率临界点，所有的地表生命将会灭绝。咱们换句话来说，就是12年之后，一半人类将会丧生，而另一半呢，只能再撑7年。而飞船往返涛星的时间需要26年，时间根本就不够用啊！更加关键的是，飞船需要200万千克的噬星体燃料。科学家在撒哈拉沙漠铺满了数千平方公里的繁殖面板，调用了全球1/4的铀资源，完成了这项任务。同时呢，为了应对地球这个急速降温这个情况，那么战术核武器直接被分批拉到了南极冰架上，啪啪啪都给引爆了，释放出了大量的甲烷气体。虽然说冰河时代还没到来，但是末日却提前的降临了。地中海的沿岸夏天下起了暴雪，阿尔卑斯山遭遇了夹杂着红沙的滚烫泥雨，这南半球是海啸频发，南大西洋的航线被冰山和核辐射彻底给切断了。无论当时的人类身在何处，那天空都呈现出一种极为病态的灰黄色，黄昏时就变成了鲜血般的一个暗红的色调了。所有人类都陷入了极度的恐慌当中。极端天气呢，摧毁了传统的电网和农业，民用电只能是严格的进行配给，人类那时候只能吃一些昆虫和藻类了。大部分时间呢，他们只能缩在一些密封的黑暗房间中，防空警报每天都在城市上空回荡着。这普通人的心里从震惊、愤怒逐渐过渡到了麻木。所以说到那时候，什么抗抑郁药物和虚拟现实的游戏成为了人类当时逃离现实的一个最后的麻醉剂了。这个事件也不是没有反对的声音，但是呢，这些反对的声音都被当时的掌权者用枪口压下去了。可以说太阳那时候依旧照常升起，但人类已经把地球搞得是一团糟了。他们提前开始了末日的倒计时，但地球上的人并不是最悲惨的。虽然说当时灾难频发，人类起码还能抱团取暖，用20年后的光明未来安慰彼此，但是对于登上万福玛丽号的宇航员而言，踏上飞船那一刻就已经向地球告别了 ，say goodbye 了。因为燃料只能够去到涛星。找到答案之后，他们用4艘名为甲壳虫的无人小飞船，把这个数据再送回地球。这些小飞船分别叫做约翰、保罗、乔治和林哥致敬的是甲壳虫乐队宇航员呢只有一个单程票，任务完成只能在宇宙当中等死了。为了防止途中精神崩溃，船员全程冬眠。但是呢，这种冬眠技术并不适用于大部分人，很多人呢只会在昏迷当中死掉，只有少数拥有罕见基因标记的人类才能承受住长期冬眠而带来的副作用。在一场严苛的筛选之后，挽救计划入围了2组宇航员，但格雷斯依稀记得自己并不在那个入围名单上他是作为最了解噬星体的科学家在为他们传授知识但为什么最终是他登上这个飞船了？他的记忆仍然很模糊。咱们把画面回到现在，这格雷斯看着飞船驶入了浩星轨道之后，格雷斯发现，哎呦，在这个轨道上还停着一艘更大的外星飞船呢。这飞船上的外星人被他称作洛基，这个东西的身体是被岩石包裹的，外形呢就像是一个拉布拉多犬大小的蜘蛛一样，它没有头颅，也没有任何的视觉器官，完全靠声波和回声来感知这个世界。格雷斯借助地球科技，两人很快就打破了物种的隔阂，实现了无障碍的交流。原来这洛基是来自16光年外的波江座40星系，母星波江 B 是一颗炼狱般的超级地球，大气密度到光线根本无法穿透，地表永远被绝对的黑
黑暗笼罩着，气压高达地球的29倍，温度高达210摄氏度。在这种环境之下，洛基的种族演化出了一种令人惊叹的生理构造，外骨骼由氧化的矿石组成，骨骼呢是蜂巢状的合金，身体内部完全封闭，防止高压气体伤害内脏。更加绝的是呢，他们不是水基生物，他们的血液是液态的水银，能在210度的环境中保持一个极其稳定的状态。他们还能迅速将代谢的热量带到这个体表散发出来。这个洛基来这个掏星的原因，其实啊，咱们不用想啊，就和格雷斯一样，噬星体啊也在吞噬他们的恒星。波江壁的温度如果降低10%，同样是灭顶之灾啊！而更加绝望的是什么呢？波江壁的密度大气层和强大的磁场其实挡住了很多的宇宙射线。这波江族的人类啊，其实从未进化出抗宇宙辐射的能力，根本不知道这是啥东西。跟着洛基而来的船员们都在这个漫长的星际旅行当中死在了宇宙射线的辐射之下。洛基能够活下来呢，仅仅是因为他作为一个工程师，工作间紧挨着储满了那个噬星体的燃料室，是这些微小的生物充当了一个防辐射的屏障，才阴差阳错的保下了他一命。他是比格雷斯更早抵达这片星域的，却因为呢没有视觉，他们星球是黑暗的，他不懂得如何寻找线索，他只能被困在这个飞船里面，面对一个独自的无尽的绝望。好在这命运没有放弃他让他遇到了同样孑然一身的格雷斯了。虽然说不是老乡见老乡那种感觉吧，但是能见到活的生命体也是很开心的一件事了。现在一个看不见星空的波江星的工程师，一个想不起自己的地球科学家，他们并肩站在了真相的大门之前。两个人可以说是分工合作，格雷斯做科学，洛基做工程。洛基呢5条腿就像是5只灵活的手一样，还能用一种叫做氙诺盐的超级材料制造出一些精密度很高的部件，那些部件比钻石更硬，但是却不脆裂。这格雷斯飞船上呢有好几个关键设备都是洛基帮忙给修上的。最终他们在掏星系的行星发现了一个非常关键的东西，那是一个专门吃噬星体的一种微生物，格雷斯把它命名为掏星虫。这就是掏星的天然免疫系统啊！噬星体飞过来还没繁殖就被他们给吃干抹净了。但发现答案还只是第一步啊！他们很快发现掏星虫无法生存在具有氮气的环境当中，所以说即使能将套星虫带回具有氮气的恒星当中，他们也会瞬间死亡。但这种困难并没有难倒他们，借助格雷斯的科学知识和洛基的工程天赋，他们用波江壁上的特殊材料氙诺盐制成了各种实验器材，同时呢创建了2个培养皿来模拟地球和波江壁的空气环境进行测试，每次按照100%添加氮气。按照进化论来说，套星虫进行了无数次的迭代，最终呢他们培育出了能够在高比例氮气环境中生活的套星虫，他们终于可以回家了。洛基帮格雷斯补满了噬星体燃料，两人是郑重道别，即刻出发去拯救各自的星球了。但是在几天之后，格雷斯突然发现，原来留在实验室的套星虫竟然泄露了，他顿时冒起了冷汗，就像是噬星体会自动找到太阳吸收能量一样，这套星虫也会寻找噬星体进行吞噬。如果说这个套星虫跑到燃料室，那一切都完了呀！慌乱的格雷斯赶紧用高纯度的氮气对整个飞船进行了消毒，并且确保燃料没有泄露之后，再次在实验室进行了观测。他得到了一个让他眼前一黑的结果，虽然说杀毒完成了，但是套星虫还在持续泄露呢。最终他通过对比实验发现，让套星虫泄露的不是某处裂缝而是那氙诺盐本身。因为在迭代的过程中，培养皿都是用氙诺盐制作的，存活下来的套星虫不仅进化出了能够适应氮气的能力，还进化出了能够穿越氙诺盐的特性。格雷斯连忙用人类的实验器材将整个繁殖场重新密封了一遍，然后再进行了第2次消杀。但就在这个时候，他突然想到，坏了呀，自己还有人类材料可以用，但洛基的飞船都是用氙诺盐制作的呀。他几乎可以预见到的是，洛基此刻正在焦急的寻找泄露源呢，最终是一无所获，最终也只能带着悔恨和悲伤，在一艘完全失去动力的飞船中孤独的死去。格雷斯现在面临了一个十分巨大的角色，如果说他回到地球的话，那他将是所有地球人的亲爹呀，带回希望的救世主，什么美女豪车金钱地位那想要多少就有多少。而如果他选择回去寻找洛基的话，那他自己飞船内的食物只够他支撑到波江壁，因为呢波江壁人的特殊构造
对洛基可口的食物在格雷斯面前可以说就是剧毒的呀。就算洛基在自己的母星为格雷斯补充好了燃料，他也会因为没有食物补给很快就饿死的。就在这个两难之际，格雷斯脑海中最后一片记忆拼图终于亮了起来。他原本根本就不是一个自愿登上飞船的英雄，是他在对两组宇航员中的科学官进行培训的过程中，因为2名学员对噬星体的误操作，直接被迸发而出的强大能量炸成了碎片。人类首领临危受命格雷斯要他以最后一名备选人员的身份加入了万福玛利亚的航行计划。但就在这场会议上，那格雷斯是咆哮大哭啊，他表现得十分脆弱，他跪着求首领说：“我不要上船，我只想回到学校，回到那群崇拜我的孩子们身边。”但人类首领并没有给格雷斯选择的机会，在万福玛利亚号发射之前，直接把他打晕了，送上了飞船。醒来之后，这格雷斯已经在12光年之外了。这个原本充满干劲的家伙的世界观，因为这段记忆是完全的崩塌了。他原本根本不是什么英雄啊，而是一个赶鸭子上架、误打误撞成为最后生还者的一个胆小鬼罢了。他望向了身后洛基航行的方向，发了会儿呆，然后他做出了那个在自己人生当中由自己选择的最勇敢的决定。他发射了全部4艘甲壳虫回到地球，每一艘都装着套星虫繁殖场和5TB 的研究数据，只要其中有1艘能够抵达，人类就救。然后他调转了飞船的航线，喊着友情和羁绊，冲向了洛基所在的方向。可是呢，在茫茫宇宙当中寻找一艘失去动力的飞船，就像在大海里寻找一根牙签一样。但格雷斯凭借对洛基航线的精密计算，终于在鲸鱼座套星系的边缘找到了那艘漂浮在黑暗当中的飞船。他们弃用了洛基的飞船，两人驾驶着万夫玛利亚号驶向了波江壁的方向。在波江壁获得了拯救之后食物耗尽的格雷斯只能吃一些套星虫来获取蛋白质了。但是呢，波江座的人也够义气，他们倾尽了所有力量来维持格雷斯的生命。他们用透明的暹诺岩为他建造了一个非常大的穹顶，来模拟地球的大气温度和气压，并且呢，为了满足他的口腹之欲，用格雷斯的肌肉和某些 DNA 制造出了一些克隆肉来供他使用。这个肉其实就是格雷斯自己的肉在小说里面，格雷斯经常吃的是一种格雷斯汉堡。16年后的一天，这洛基兴冲冲的跑来告诉他一个消息：波江壁的天文学家观测到太阳的亮度已经恢复到噬星体入侵之前的水平了。可以说，甲壳虫成功抵达地球了。地球科学家成功接收了套星虫，并且大规模的投放，噬星体被彻底的消灭了，人类文明得以延续。格雷斯听到这个消息之后，顿时是泪流满面这洛基隔着暹诺岩墙说：“你脸在漏水，是表示高兴还是伤心呢？”格雷斯笑着说：“当然是高兴铁子。”两个人把拳头抵在了墙壁的两侧，完成了一次跨越物种的碰拳。其实呢，这波江座人早就提出可以为万夫玛利号补充燃料，送格雷斯回家，但格雷斯一直没有接受因为那是一条漫长而孤独的旅程。而波江壁虽然说不是他的家园，但这里就有他的朋友。最终，格雷斯成为了波江壁上的一名教师。他坐在穹庐特制的教室里，面前是一台类似风琴的键盘。因为波江座的语言是音乐，他利用和弦和旋律与学生们对话。暹诺岩隔离的墙的另外一侧是30个波江座的小孩兴奋地跳来跳去，等待上课呢。格雷斯终于成为了他最想成为的样子。他曾经是地球上一个害怕冒险的中学科学老师，他被强制送上了人类最后的飞船。在12光年之外，为了朋友，他放弃了回家的机会，最终成为了宇宙当中的一个跨物种的教师。这就是安迪威尔的挽救计划的故事。最好的科幻故事不是在讲宇宙到底有多大有多危险，而是在讲人心有多温暖。一个懦夫在宇宙最深的孤独当中找到了比活着和回家更重要的东西。好了，铁铁们，咱们故事到这结束了。如果你喜欢这个故事的话，可以给我点赞，咱们下期再见。爱你们一兆年。好像电影要上了，电影上了之后咱们再聊一下电影吧。爱你们一兆年，拜拜。